今天聊一盘精彩的特大飞刀局，蜀山少侠郑惟桐对白面书生王阳上演一石三鸟大战弃马飞刀。郑惟桐之红，仙人指路开局；汪洋之黑架足底炮，红架中炮，黑方上象，红上右马，黑上左马。而接下来红旗既没出车也没上马，平了个视角炮，想走5、6炮双正马，但马上就被汪特大利用拱起3卒，那正马就不好跳了，往边上跳。黑方小卒过河，红旗在出车，黑也出车，红进车来捉卒，黑跳拐角马，红旗平车砍卒之后，汪特大开局第8步就甩出一把飞刀车平炮后。那现在这个局面，下一步红旗很可能会出车啊，黑方就弃马往上跳，车砍过来，黑就用炮打底象，将军抽车。那现在车不砍马，马还能往巷口跳，用炮打车，红旗只能用车来顶炮。那黑方还能马跳边路回角再踩车，这个时候如果兵已经进了一步多好啊！所以这么想下来，少侠就没先出车，先进个边兵。不过汪特大还是跳马，少侠进车顶炮，黑方也不等红旗再出车，上马跳到巷口，那红方就顺势也平炮过来，要进车砍炮。这么一走好像被反向利用了，躲炮好像不太行，红旗进车砍车，黑一落象，炮再打象一将，红再出左车，进车下底就炮碾单杀了，底线彻底崩溃。还有另外一个选择，弃子攻杀，弃掉这个炮，直接往上跳马来扑视角，红炮打炮之后，这样也不行。虽然现在马可以扑视角，老帅上2楼，可左车有炮挡着出不来，红旗有时间调整，所以黑方也没敢冒这个险，马退窝心给炮生个根，等红旗进炮打卒，再退马踩炮，双方一换，这轮攻防结束，算是4平8稳。但是红旗现在有炮打着车，黑方肯定要平炮，所以把炮平到边路，好像还能打个兵，但红旗马上上马，这个兵打不着了，炮还走背了，黑方就进车来捉双，捉马捉炮，红旗退车腰对，那黑方主动对车还往前送了一步兵，肯定不对，车往后撤一步，不让红旗上马，同时在车后留出空间，想着之后再把窝心马跳出来。这个变化少侠也看在眼里，马上甩出飞刀一石三鸟，先上左象，黑方果然出马，在车平炮后。那如果此时黑方不知道这个飞刀，常规的从自己的布局考虑，现在车炮一线又没有跟，肯定要平一步炮，让路出车，这么一走就坏了。红方马上进炮打马，黑方只能砍车，但红旗也不着急落象，先平炮再打一个炮。如果黑炮打过来，那黑车就跑了，更好的走法是进炮打兵，还打着车，但仍然占不到便宜。红旗先用象踩掉黑车，黑方用炮打车，红旗一冲兵又丢个炮，一石三鸟，用一个车换了3个大子儿，形成一个双马一炮群殴单车的场面。但是本局里白面书生汪特大还是发现了，先上个士，静观其变。现在黑方车炮一线，红炮就算打马就打不了炮了，而且现在红方如果不行动，等黑旗平炮到视角，用士来生根，这个一石三鸟一样走不出来。所以少侠及时转变策略，平车来拴住车炮。那红车一走，黑方也上马了，双方把马一对，红顺势进炮，要绕开巷口向底线进攻，黑拱边卒，红旗一冲兵，黑方平车砍兵。现在红旗甩炮边路，黑方可以平炮视角，炮下不了底，那平一步黑方还能跟，所以红旗就进车兵线，想在黑方拱卒之后向前冲兵，让路上马，向黑方的右翼来组织兵力。黑往前顶炮要出左车，红抢先进车，瞄住黑方的边炮，要平炮打车来对炮，对炮之后把车引走，自己的红车继续拴住黑方车炮，同时还多了一个兵，这么一来就可以多子占优了。但汪特大没给机会，先向后退炮，要反过来套路蜀山少侠，但此时少侠还没发现，继续往上跳马，黑方再一退车，这下坏了。下一步黑方平炮打车，这个炮有象生根，红旗就要丢炮了，那好像还可以往巷口上平，双方不就变成交换了吗？但因为马跳上来了，
黑方再进车捉马，漏象采车，还是要丢子。飞刀高手中飞刀，无奈之下弃炮换象，黑象一落，再进车砍象。黑往上翻象，红棋在向后退车来捉象，黑方不理，平车占肋，红车砍象就进车捉马。红棋赶紧将马跳出来，黑方进炮一将，红棋上士，黑方在向外甩车，要进车下底。红棋赶紧把士打开，但黑方还有左车啊，早已经进炮了，车路通畅。红棋平车来跟炮，黑方进车一将，老帅上楼，再飞象扁马还踩车，红棋退车到兵线，黑方马上把左车甩过来叫杀，红退车防守，黑就向后退炮，用车来生根。红棋中兵往前冲，黑就平车砍士，再进右车，从桌子下面扣老帅。红棋赶紧回马，黑方就平炮摆左肋，向后再退车，首先就可以抽车。红棋平兵拦住黑炮，黑方就把炮退到老将身边。红棋觉得机会来了，上马想反攻，但是黑方一进车，先落个象，黑车砍象，还得把马跳回来。黑方平车来捉马，红棋只能平车来保。那黑方的左车再砍个象，向后一退又来抽车了，红棋赶紧进帅，那黑方就退车砍兵叫杀。红棋无奈中的无奈，只能平车来保帅，黑方就平车过来双车夺马，红棋只能落士。汪特大一招退车砍马，一招定胜。红士吃了车以后，黑方平炮打车，红棋这个帅动不了，车也动不了，红车一走，黑方马上当头一棒，只能退车换炮。但人家黑方还有小卒可以过河，红车依然不敢走，只能动兵，黑方就平卒，车一躲，小卒再往前冲。下一步平车强队交换之后，一炮双卒对空心老帅，这个棋也不用玩了。